台红82年的邦谊传出断交警讯，敏感时刻，美国总统拜登派出特使出访洪都拉斯，被解读是要帮助台湾稳住邦交。而外交部长吴钊燮直言，除了美方，还有很多国家也在协助台湾。而至于外界担心下一个未爆弹是南美洲友邦巴拉圭，吴钊燮强调台巴外交相当稳固。而行政院长陈建仁也表示，中国为了打压台湾外交，才会挹注特定国家相关的经费，呼吁洪都拉斯不要受骗。我们看到美国政府方面的确是有在协助我们，希望能够稳固这个邦交的关系。那还有其他的国家也都在帮我们忙，跟巴拉圭的这个邦交目前还是相当的稳固。台湾跟洪都拉斯82年邦谊传出警讯，吴钊燮直言有很多国家都正在协助，更强调跟被解读是下一个未爆弹的巴拉圭外交相当稳固。至于洪国外长直指台湾拒绝增加金援是主因，行政院长陈建仁表示，中国为了打压台湾外交，才会挹注特定国家相关经费，呼吁洪国不要受骗。他对特定国家所做的这一些基金的挹注实际上大部分都是失败的。我们很希望这个洪都拉斯能够认清中国的这一个本质，所以希望能够维持我们的这个邦交不要受骗。台洪邦交出现警讯，美国总统拜登派出特使陶德3月17号到21号赴洪都拉斯跟巴拿马访问。台面上，国务院称推进美在西半球促进经济成长、民主发展等承诺，也被解读台面下驻台稳住邦交。美国拜登政府也派出了陶德出来进行游说，我们希望能够达到一定程度的巩固这个外交邦谊的一个效果。这一种拍卖式的外交关系其实已经不再是世界一个整个外交途径的一个主流。赖清德才为台湾邦交挂保证，现在却传出断交的危机，他现在又要登记选总统，请问赖清德是否应该要负点责任，先飞一趟洪都拉斯，稳固邦交之后再回来选总统呢？洪国抛出雨中建交风向，美方多位官员也示警，中国承诺常常跳票。美国特使将访问洪国，能否解除台洪邦交危机，各界关注。记者张子嘉、庄志成、欧云荣、吴家宝台北报道。